在如今的娱乐圈中，情商真的很重要，但是于晓彤的所作所为却丝毫让人看不出半点情商，甚至被网友称她为娱乐圈巨影。当初于晓彤以先《红楼梦》中的少年贾某一出现，眼神清澈，灵气十足，谁也没想到出道13年的她会沦落到高开低走地步，再也没能拿得出手的作品，而这度也是通过恋情不断炒作的拉的，就算上热搜也不是因为她的演技，而是她的低情商坏脾气。她是怎么一步步崩坏自己口碑的呢？这还要回到4年前，当时金晨、于晓彤、黎志廷和林志玲都参加了一档旅综，还选择了俄罗斯的古堡作为旅行点，因为众人的一时兴起，他们选择了赛马。因为早先就有林志玲从马上掉下来，不仅身体摔伤，还导致体内的饮水袋爆裂，还动手术把饮水袋拿出来，甚至网传当时价值500万的胸瞬间掉价成100万。所以在这个环节的时候，林志玲是拒绝的。之后为了新鲜，于晓彤便和易金城开始骑马，但谁也没想到于晓彤的一个动作差点让金晨丧命。就在众人期待美女和帅哥在马上驰骋的时候，金晨的马忽然狂奔了起来，将金晨摔下了马。众所周知，金晨是跳舞的，倘若坠马导致他以后再也不能接触舞蹈，那该有多绝望呢？就在经常摔成脑震荡进医院的时候，观众们还以为是精神逞能或者是没抓紧缰绳。后来在完美的夏天中，金晨才说出了坠马的真相，原来这一切始作俑者就是于晓彤。当初于晓彤骑着马跑到金晨的马边叫了一声，还拍了金晨的马一屁股，所以金晨的马就失控跟着于晓彤的马跑了起来，最后导致金晨直接从马背上摔下来，而且还是头先着地。当时金晨对外还说自己的脑袋当时晃晃荡荡。其实坠马事件一直以来都是娱乐圈大忌，而在京城坠马的第一时间，于晓彤非但没有管他，甚至还骑着自己的马跑了。作为始作俑者心这么大，真的是肆无忌惮，难道不知道自己的行为有多么的恶劣吗？当时这个举动引发了很多观众的热议，很快这件事情就上了热搜，网友们纷纷表示于晓彤把自己的快乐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，觉得他这是人品有问题。面对如此多的舆论，金晨也没说什么，也没有责怪于晓彤，反倒出来给于晓彤说好话，表示于晓彤很关心照顾自己，但眯眼一下就能看出来，于晓彤丝毫没有承认自己做错的心态和态度，完全没有道歉的样子，甚至还急切地想甩锅给金晨。这种出事就逃的巨婴真的很令人失望，身为一个明星不注意自己的言行，甚至还完全没有担当，真的败光了之前积攒的好人缘。其实这已经不是于晓彤第一次恶作剧了，他和曾经饰演大宝玉的杨洋也曾一起参加过军旅节目，因为他的这次操作差点染杨窒息而死。是什么让他下次狠手导致队友呕吐晕厥，手脚抽搐？于晓彤究竟有多脏人狠？当年他们一同参加了一档军队题材综艺，而梁阳和于晓彤刚好为组收到，这组是要接受惩罚，惩罚内容就是催泪瓦斯毒气惩罚。节目组要求他们4个人分享3个面罩，加扔了4个弹毒气的烟雾弹的生动礼单，10分钟。刚开始他们4个人中有一个人觉得自己肺活量不错就没带，但过了一会很快就呼吸不过来了，于是杨洋就把面罩给了他。作为一个团队活动，考验的是团队合作精神，然而其他2个人在这毒气释放的10分钟内，无一人将面罩给杨洋，其中有1人是他们4人的队长，还有1人就是于晓彤。作为杨洋曾经的同事和朋友，只选择冷眼相看。在接下来长达5分钟的时间里，杨洋都在吸入毒气，而于晓彤仿佛应声放弃面具之后的杨洋，在毒气洞里硬生生停了10几分钟，最后还是被一个女教官给救出来。当时从山洞中突出来的杨洋已经重心不稳，不停地咳嗽呕吐，手指都在抽搐，就是因为这次经历让杨洋的身体落下了咳嗽的病根。这件事杨洋在身体和心理上都受到了很大伤害，导致他5年都不敢再上真人秀，但于晓彤却丝毫不在意，做到了极致。而他在感情中也仿佛是一个巨婴，细数这么多年来，于晓彤谈过2任女友，但是甜蜜中裹挟着的是他的易怒和低情商，也让众人看到他的另一面。节目中会贴心帮女友系鞋带，也会强制性让女友打开手机歌单，当女友不给看，谁还会暴躁发飙到马路上大吵，直到女友哭得道歉为止。在网友们扒出来和前任韩露谈恋爱的时候，泰安曾要求韩露将男性友人的微信全部删，就连睡觉时也要开视频。面对这样控制欲极强的人，让我想起了现在热播的小米家的徐震，完全有顾之傲无不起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是一个妈宝男，还曾将在节目中强扫孩子的锁，之后还被张国立指责其说法，已够孙子等这一系列行为彻底败光。贾宝玉的滤镜这件事披露后，很多网友都在谴责于晓彤陈奇不光节目上闹脾气，还总是不顾其他人做出很危险的行为，说他是巨婴完全不过分。你们觉得于晓彤是巨婴吗？